会有那个影子跟着我们，但是我们必须要克服这个，所以来不及，所以我们只有做一个简单的动画去留下这样子的踪迹。对，然后那个要想扩增投影的部分，的确伤了我们很多脑筋。可是我去海边的时候，我们去海边拍照的时候，我就发现说，海边的确有很多的人，他就是我不知道人怎么一回事，就到海边会不自觉把自己的鞋子还有拖鞋脱掉了，然后就不小心把它遗忘在那边。所以我在那边有拍到了56双的拖鞋。56，对，我56双的拖鞋。那其实我有筛选过啦，然后有些蛮经典的，我都把它放在上面。如果大家有空的话，可以慢慢的欣赏。还有一些瓶子，然后就觉得很有趣，就像是我的概念就是想要讲的说是关于足迹这件事情。然后这个放在这边意念就很像是坐在这边，然后欣赏海啊，声音嘞。其实我没有声音的，然后就很像是当我们坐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啊，老师就问说，我们坐在这个作品怎么样去吸引人，然后就很像是我们人在那边坐，然后在欣赏海景的同时，然后有人经过就觉得说，哎，就是参与者就变成艺术作品之一，然后就这样借由这样吸引进来，然后就这样声音，其实它是有声音的，然后遇到很多的问题，就是转档，还有就是因为我们本来都是在那台电脑测试的，然后这个部分都是由郑阳在处理的。然后因为我们预计是用2台，结果我们忘记说这台也要做测试，然后反而是那一台都全部 OK 了，然后转到这台的时候就完全就是没办法感测到，不然我们海其实是很大的，这边也都是。所以那个我们之后会再做修正。然后主要的概念是这样的。然后我那天去拍的时候是那个台风天过后的隔一天，然后那个罗老师来问我们，罗老师来问我们说，哎，明天真的会出太阳吗？然后我就跟市民开玩笑说，那个我们明天跟太阳约好了，结果隔天真的出太阳。然后去海边的时候，我是到48高地下面那边去拍，然后爬到一个石头上面往下拍，然后它的那个景色很好，然后就刚好遇到很多的海鸟在那边觅食。然后就，其实大家比较仔细看，然后晚一点看，效果会比较好，会有海鸟在觅食的那个很小的画面，对，然后最主要是要表达一种情境，然后还有就是对于海洋，还有对于花莲，还有对于那个基金团的一些迷恋嘛，对，主要是这样子的构想。然后就是脑筋不见了。所以那个感应是，对，会用我很做感应。对因为设置上有点问题，因为本来是都用那一台在用，那一台是 OK 的。就要测试。然后因为我们还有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因为影片档太大了，然后置入到 PD 的时候啊，有时候就是会当掉，或者是就是失灵这样的状态，所以就有遇到这样的问题。有没有同学或老师那里有什么？